银耳先用温水把它泡发2个小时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想念。现在天气非常的怪哈，早晚温差特别的大，想念都已经感冒了，喉咙有一点点不舒服。今天咱们就一起来熬一个润肺化痰止咳的汤。银耳已经泡发好了，非常大一朵。接下来用剪刀这样子把它剪成小碎小碎的。大家在泡发好之后，一定就要把它清洗干净，不能剪过之后再来洗。剪好的银耳把它放入汤锅中，这里水的量我们一定要多加一点，因为熬制的时间比较长嘛。然后加入土冰糖，这个甜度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口感来添加。烧开之后转最小火，先炖1个小时。再准备一个雪梨，把它清洗干净。几个金桔也把它清洗干净。金桔在头部这里给它轻轻的画上十字花刀。雪梨直接把它切成块就可以了。银耳已经熬制非常的浓稠了，也把它的这个胶质给它熬出来了。接下来把金桔和雪梨给它放进去，再加上提前泡发好的枸杞，用最小火继续熬煮半个小时。金桔血梨银耳汤已经熬得差不多了，接下来关火用小碗盛出来喝就可以了。今天的金桔银耳汤就已经熬好了，感冒的时候不想吃药，喝上一碗既润肺又止咳，非常的有效。下面想念就来上一碗啊，声音都有点不舒服。今天的这个甜度我不是放的很甜，因为不喜欢吃太甜的嘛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是想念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